近日，贾静雯的大女儿梧桐妹由于不想面对开学日，在某社交平台上抱怨马上就要回到学校了，但是部分言语中涉及不文明用词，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。不知道是不是梧桐妹被盗号了呢？随后梧桐妹回应称，讲了多少次我没有，为什么你们就看不懂呢？针对骂脏话的部分，梧桐妹似乎不了解自己为什么不能说脏话，她认为那真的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情，怒怼网友说脏话又怎样，我说过那是小账号，我的私人生活。据悉，贾静雯和前夫的婚姻破碎后，对梧桐妹造成了很大的伤害，他七年内推掉不少工作，好好陪伴在大女儿的身边，女儿也渐渐感受到了来自妈妈的安全感。他曾感性谢谢妈妈，尽管我现在不跟你住了，你又有布布和波妹，但你对我的关心依然没有少过，简单几句话道出最真诚的感激，也让人看到了他小小年纪却非常懂事的一面。芒果捞新闻，非公众人物还是给人家一点私人的空间吧。报道。